市农会日前召开了理事会，对购地案进行表决，其中贩售市农会土地的决案，因为同意低价贩售的票数没有达到出席者的三分之二，所以没有通过。另外，在购买批发市场前的土地一案，多数人认为应该购买，但是价格实在贵得离谱，因此经过投票后，决议用每坪21万的价格重新与地主洽谈。市农会与各区理事会决议是否标售桃园区、平镇区、新竹市道路用地，来提高农会的收益。但是部分代表质疑，底价用公告地价的80%上网公开标售，有低价贱卖的疑虑。投票之后，只有30人表示赞同低价贩售，没有达到三分之二的出席，因此本案没有通过。因为现在政府有所谓的奖励农机啊，桃园市农会啊。总共公告限制有5亿多的道路用地啊，摆着来讲啊，对农会的整体发展啊，都没有帮助啊，所以说才提代表大会啊。那结果今天表决结果啊，没有超过2/3，所以说这个案啊就没有通过。农会啊没有财产，我们财政我们的财源啊非常充足，也没有急迫性的要需要把我们的道路用地卖掉，现在时机不好嘛，现在建筑业也很差。所以容积率承购的时候，那个建商来承购，价格一定不会高。等时机好的时候，价格高的时候，我们再来做处分，还不慢。另外，市农会拟购买批发市场前的土地一案，部分代表指出，地主开价每坪35万，远远高出市场行情，再加上目前房地产明显不景气，因此最后投票表决，决定用每坪21万。重新与地主商议，反对市农会购买这个土地了哈，因为我们是价格的问题。他当时哈理事会决议30万以上，30万以下，那29,990块也是30万以下，一定要有一个数目决定的数目才对了，因为我们是为市农会来把关。这个是历史定论了啊，没有办法去讲这个是非了，到底是应该买或不应该买，只是大家要集思广益去思考这种问题。市农会则是表示，拟标售的道路用地因为长期被占用使用，政府又没有经费征收，才提出标售。而购买土地案则是希望将批发市场旁的土地做出最大的经济效益。两案都是经过合法程序，绝无不法。但对于各代表的最后投票结果，也表示尊重。桃园新闻黄胜祥采访报道。